的，大家好。那今天优比爸来跟大家介绍说，如果说您家没有帐篷，也没有露营车的话，想要一个人呢，或者是2个人跟你的女朋友到山区去野营的话，那有一种方式就是睡在休旅车里面。OK， 那今天优比爸来跟大家介绍如何使用这个让休旅车呢可以变成一个让可以在里面睡觉的一个空间。OK， 好，首先呢，请大家看一下这前面2个座位呢，我们必须把它往前移动，让它发挥后面的空间可以大一点。OK， 好，那就是把下面这个往上拉，然后往前面往上拉，然后往前面推的话，那这个椅子就可以往前进，这相信大家都知道。然后呢，再把这个椅背从这边拉起来，这椅背就会往前挺。OK， 那2个椅子都是这样的，所以我们很快的把这个动作给完成。好，首先呢，这第一个椅背已经做好了，已经完成好了，大家看一下，就是这样子。好，接下来呢，我们来操作第2个椅背，这个副座，我们一样把它往前推 ，OK， 一样的动作。好的，大家可以看一下，那前面这2个座位呢，基本上都已经推到极致了，推到把前面的空间最小化，然后我们把后面的空间最大化，对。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 X-Trail 后面的这一个空间就变得很大，但是呢，我们要把它变成睡觉模式的话，那基本上我们还有几个动作要做。好，大家看一下。首先呢，大家有没有看到这2个头？这2个头靠我们要把它拆下来。那怎么拆呢？其实很简单，大家看一下。这个空间有点小。首先我们把手指往这边压，它里面有个按钮，往里面压的话，然后再用向上施力，然后就可以把这个模靠给凸起来，很简单。2边都是同样的一个位置，都是在靠右边的。大家等一下可以自己试一试，非常容易啦。我等一下就把他们2个拿起来。OK， 好，这样就拿了起来了。好，那接下来我们来另外一个，大家看一下这个。好，那这个也已经拿了起来，大家可以看一下。OK， 所以下面后面2个空间都已经拿起来了。好，然后基本上这2个头靠是一模一样的，所以它在这边有一个卡榫，然后另外一侧柱子是没有卡榫，所以有卡榫的话，你就是其实卡榫都在同一边啦，所以都可以用，就算装错了，应该也放得进去。OK， 好，那为了让后面的空间发挥到极致我们也同样的可以把这2个椅子往前推。好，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椅子下面有轨道，然后呢还有一个杆子。那一样的我们就是把杆子往上拉，然后把椅子往前推，就可以把它推到极致。大家等一下参考一下。好，大家看一下那我现在已经把这个椅子往前推了看后面的滑轨后面有这个椅子的滑轨，我已经往前推了。好，那接下来我们要推另外一边。但是呢，我们首先呢，我们可以把这个椅背把它扳平，往前凹90度。那怎么凹呢？大家看一下，很简单。这边有一个机构，你把它往上拉，然后往前，你看它就倒。有没有看到？是不是很简单？那同样的，我们到车后面来看一下。好，那大家看一下那靠右侧的这个单独的椅子已经被凹下去。那接下来我们要来凹另外一边它是跟那个饮料架是一起的。OK， 那一样我们就是把这个扳手往上拉，然后往前推，就可以让这个椅子往前了。好，我们先来进行一下。好，那可以看一下这个地方，我们都往前了。那同样的，我们可以把椅背借由这个卡钩往上一拉，往前一推，
整个就倒了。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滑轨。平常呢，你的车子如果没有在整理的时候，这边会有很多灰尘，你都没有去整理。所以呢，如果你在做这个过程之中，你会发现说你的车有一些常年的污垢、灰尘都放满了这里。那这时候你就可以用吸尘器把它吸一吸了。然后倒了之后，你可以看一下饮料架还是朝正面的，一样可以放饮料。OK。那这个就是椅背倒了之后，这空间颇大。OK。好了，大家看一下，那这个就是我们的休旅车野营模式那我们可以在中间呢增加一个垫块，或者是这种可能去休闲运动中心去买一个中间买一个垫块，然后就可以当做床。那我现在在后面把这2个板子已经装上了如果说你不装上也没关系。OK， 我先把它拆下来给大家看一下。可以看一下这个 X-Trail 的后空间相当的庞大这样应该可以睡2个人吧？OK。好，那我现在呢，就是把后面那2块板子如果你体重太重的话，我怕把那2块板子给撑坏所以如果说你是一个胖子的话，最好就是如果你要用到那2块板子当床垫的话，最好在下面用一些东西做支撑不然我怕那2块板子会被你压断那如果拿起那2块板子，可以看一下空间是更大的。那在这边呢，你就可以放一个软的床这样子，那可以睡个2个人，然后睡觉的时候那个中间那个槽还可以放2杯饮料或者你带你的小孩呢，可以放奶瓶之类的，空间相当庞大。OK， 好，那这个就是今天呢跟大家介绍，如果您个人呢没有帐篷呢，又想露营又想野营的话，然后也没有钱买露营车的话，那可以用这个模式有一个空间让你的休旅车可以发挥到最大的空间，里面可以睡2个大人左右，或者1个大人1个小孩，都非常的适合。好，那以上就是我们的介绍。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自己试试看。那这个是 X-Trail 的最大的后部空间。好，那就这样咯，谢谢各位，拜拜。